哎，现在还早呢，你那么早起来干嘛？啊，天气冷了就不能多睡一会？还屁股朝着我，生气了？啊？你这是坐等吃早餐啊？你看你，啊还困着啊，就想着吃了，肚子很饿吗？嗯？给你弄早餐去，看你兴奋的。这是给小白泡的羊奶粉。狗狗吃的比我们人还有营养。压力增大，半高粱吃。这就是他的早餐。在看着我给他弄吃的，在等，就知道我给你弄吃的，是不是啊？静静的在这里等。慢慢吃，慢慢吃。小狗早上6点多就开始在门口叫啊叫。我赖到7点钟起来，刚刚给它喂饱，现在再躺在床上再睡一会儿。还早了，大冬天了，天气又冷，哎呀，还是躺在被窝里舒服。